过新年，口袋装满钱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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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运年，过新年人团圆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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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运年年。大家好，马上就要过新年了，我们嘉义堂今天也要回年了。那么在过去的日子里面，我相信谁都不容易，我们都经历了非常困苦的日子，这个时候还能够和大家一起拜年，就是人生最幸福的事情。那么在新年呢，我们仍然要彼此的祝福，要有新的气象，不管未来的日子怎么样，不管环境如何，但愿你我彼此共努力，我们都要坚持到底，把自己的健康照顾好，把祝福带给身边每一个人。我江邦中在这里祝贺大家新年快乐，心想事成，平平安安。贺新年，祝新年，新年快乐，大家都过得太平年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江一堂的中医疗师李志凯，在这边向大家拜个早年。春风春雨生春意，虎将虎年养虎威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岁月悠悠，光阴如箭，贺新年，祝新年，新年到，年年年，爆竹声声催人向过年。挥手，大家好，我是斋堂的诊所助理刘洁莹，在这里跟大家拜个年，祝大家金虎祈福，虎虎临门，虎虎贺新春， Happy 虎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亚洲中医暨职学院的院长秘书韩仁君，在这里跟大家拜个年，祝大家虎年幸福，虎一路快乐每一天。大家好，我是江一堂的理疗师黄宗宪，在这里祝贺大家虎月龙门生子气，风调雨顺照兔年。新年发发发，情意花花